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腾腾。我们今天呢要来试玩这款游戏，叫做《神魔幻想》啊。那么今天呢就来稍微算一下，然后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游戏的福利礼包。然后那目前的话，总共是有三大级哦。那第一个的话是战士哦，那这个官方这边写的话是推荐五颗星哦，推荐新手使用啊。那这边远程的话，是第三个道士的话就不推荐新手使用。看是我们是想要选成这个远距离的魔法攻击。会选择我们这个近战物理角色，然后那这边的话还可以选择这个女生哦，哦这个角色也是蛮不错、蛮好看的。然后那么就选择这个战士好了，这种游戏战士应该还是挺猛的，可以直接近距离狂砍。那这应该也是非常多，应该游戏也是蛮多的吧，就是这种传奇的游戏哦。主要的特色就是它的福利特别多啊，然后打宝的话也可以。打到装备还可以换成元宝之类的，一些其他货币资源。那前期的话就是直接就送我们这个 VIP 一耶，我们马上就可以领这个金币、还有碎片以及强化石。不过它这个音乐好像是没有什么背景音乐，是不是？只有这个角色的攻击特效啊。那看一下这个手厨哦，还分成这四档，那可以拿到相对应的这个60级项链哦，一整个神级绝版套装啊，然后这个开寨起跑线，这个称号，应该攻击速度还挺慢的，好，战力上限也是不错，这个真的没什么音乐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什么设定可以点到。看看地上就掉了这些装备哦，非常怀旧啊。就是一直照它这个主线任务一直走下去哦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设定哦，有精简模式哦，还有屏蔽玩家。这个和的话是和平吗？哦，开启了，直接进入挂机哦。那这边的话应该就是可以领一些我们的活动福利哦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最重要的这个福利这边哦，这边的话会有每日签到，可以拿一些元宝，还有我们的碎片哦，以及宝石碎片。那这边的话就可以输入一下我们的这个激活码，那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游戏可以用的礼包序号。然后那么就是这个 VIP，VIP，然后三个六，VIP 三个六，然后兑换可以拿到一些羽毛还有金币。那接下来是 VIP 三个七，这个大小写应该是没有差的吧？哦，这个好像是有差的哦。这个 VIP 三个七，然后兑换的话是也是一样。那接下来第三个的话是 VIP 三八，然后那大概就是这三个。然后右边的话还有这个客服游戏公告，这个 VIP 免费送哦，然后内挂助力，反正就是一个放置游戏哦。一个挂机放置游戏啊，好，这边看一下方片，可以领个100元宝。然后那剩下的话就是继续来玩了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游戏的快速福利，那边决定说要不要进来稍微体验一下。那游戏画面就是长这个样子，拿到一些偃月刀，然后碎片及铠甲，然后这边就把它领取起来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活动哦。这边是要厨子的，这个单日厨子哦，拿这个宝箱，而且盛世碎片哦，累厨，这个动不动就十几万了，这甚至快要300万元宝。他们的限时抢购，这里的话是只要花元宝就可以买了，然后这个元宝的获取方式是不是可以直接回收哦？然后这边也是限时抢购，元礼盒这边也是，然后今日特惠。是可以买的，不过我们元宝是不够啊。这边的神秘商店哦，可以领一下刷新次数啊，本级投资，然后每日累出以及天天返利。基本上这边活动的话，就是都是要储值的。然后再来的话是这个登录奖励，那这边的话7天就会送我们这个神装哦，传世戒指啊。然后第一天分别都可以领到一些传世装备，还有一些元宝，以及其他的碎片，新天书。可以直接加战力。那现在来换个装。
然后接下来的话，商城这里是给大家看一下社会王道具商店。那我们的欢乐六一哦，应该是新手活动啊，或是刚好六月一号，然后也是有一些纸飞机哦，然后首充专属称号，这里的话是要也是要储值啊，非常多需要储值，然后在线好礼、关注有礼及超级会员，我们就放一个小妹子的照片。大概的差不多就这样吧。还有封锁哦，这里是这样，不可以恶意进行攻击哦。然后友善聊天，这里聊天也没有人了。再来挑战一下这个废弃矿洞，我们把一些能够提升的东西都按一按。哦，这里龙鳞碎片可以按。那其实你的职业也不用特别选啦，反正到后面的话，至少你就可以培养三个职业。技能，这里是只要花钱就可以了，就增加非常弱伤害，然后全部升级啊，50几万直接花下去。然后锻造，这里是花我们的强化石，那你就可以连续强化嘛。我还要 VIP 4，没有 VIP 不够的话，就只能慢慢按。好，一直看一看能不能够点到20000，然后破20000了。好，宝石这边也是只要有碎片就可以一直狂用，还是蛮简单的玩法。哦，强化3次，我刚刚都已经把这个强化石都弄掉了。好，回收一下又可以按。升级技能我刚刚也全部都升完了。哦，他这边不会先帮你记录说你有没有先升哦，所以说不要像我一样。那我们现在就只能够去打一下这个关卡。我们提升之后伤害果然高了非常多。好，顶一下。这边升级。好，总算可以升了。好，挑战也成功。挑战。就这样，只是这个皮肤是这个传奇啊。像其他同类型游戏也是有这种什么修仙的。是非常多这种战力需要点的，不过这游戏的战力提升好像没有到特别多，要花很多这种材料，而且的话它是一直狂送哦，是疯狂送，然后一堆红点。这边的话成就，然后成就这里，小背包、道具、飞机，然后成就令可以获得成就点，七彩那个烟花，成就。能用就用了，全部都升级装备，你的龙纹红点，就是要一直去打这个素材挂机啊。好，那么最后的话再来挑战一下这个副本，好，砍个2刀就结束了。好，那么以上就是我们这个《神魔幻想》的游戏试玩以及序号，你帮我分享就差不多还到这边喽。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大家拜拜。